第十一题，下列对于各化合物的配对何者正确？我们看到丁丁同学说只有钾无法溶解，而我们前面的里面只有我们的碳酸钙是无法溶解的，所以碳酸钙呢就是钾。同时呢，我们也看到我们的二氧化碳通入乙丙中，只有丙化物会发生混浊，二氧化碳通入澄清石灰水会产生白色混浊，碳酸钙沉淀，所以呢，我们就知道我们的氢氧化钙就是石灰水的成分，就是所谓的丙。然后我们又看到呢，我们的丁跟戊里面只有丁会导电，而戊是不导电的，戊是非电解质，而我们的里面葡萄糖就是非电解质，所以呢，葡萄糖就是戊。同时呢，我们也看到了我们的丁戊呢，水溶液不变色，加酚酞的情况下不变色，而我们已经在前面看到我们的戊是葡萄糖，它是中性的，而我们的酚酞变色呢是在所谓的微微的碱性中性的附近，也就是说都是所谓的酸中颜色，所以呢我们就可以知道我们的这个丁呢就是所谓的酸，也就是我们的柠檬酸，因此我们就可以确认我们的乙呢就是氢氧化钠，所以钾是碳酸钙，乙是氢氧化钠，丙是氢氧化钙，丁是柠檬酸，那么戊呢是葡萄糖。所以第十一题我们说对于各化合物的配对何者正确，我们答案选的是 A， 钾为碳酸钙，乙为氢氧化钠，丙为氢氧化钙，丁为柠檬酸，戊为葡萄糖。